我叫迪丽木拉提，今天爸爸到我们家吃个饭，然后我的媳妇儿商场买的菜。这个商场比我们房子特别近，什么都有。这是我们的老房子，房子也小，环境也没那么好。我们以前的邻居都搬到这儿来了。 啊，我们回来了。艾米多拉，谢谢爸爸。这个柜子是新买的吗？这个柜子就是在超市新买的，还有这个单子也新买的。来吃饭啦！那一碗面线？啊？嗯，干？嗯，哎呦！ 大家好，我是伊亚斯，邓伦邻居。这房子政府给的三拆安置房，是不是很大？有120平方。这里是客厅，还新买了电视，还安装了空调。这里是我家厨房，这里还有一台电冰箱。这里是我家做饭区域，平时在家我也特别喜欢做饭。我们还安装了壁挂炉、抽烟机。哦，这个还有一个烤面包机。 孩子们平时特别喜欢吃烤面包，我现在带你们参观一下孩子们的卧室。这里是孩子们的卧室，宽敞吧？之前我家两个大人，两个小孩都挤在一个卧室里，也没有独立的卫生间。我们现在搬到了大房子里，独立的卧室有了，独立的卫生间也有了，生活上比之前好了很多。 你千万小心点手。平时这两个小家伙在家里闹腾，走，我带你们去另一个朋友家里看看。哎，姐你好，我来看你了。你好，你来了。他们的房子很整洁，装修也是那种简约风格。 之前他们跟我们一样，也住在农村里面，现在都搬进楼房，房子变大了，也变得好看了。他还经常叫我到他家吃饭，他做的饭菜特别好吃哦。你看这是榻榻米，地毯花纹挺漂亮吧？ 之前他们也是住在我家隔壁的邻居，现在他们都搬到这里来了。这里我们冬天特别冷，只能在火炉旁边取暖。现在他们家都有了地暖，夏天都有了冷风机，再也不怕取暖的问题了。之前我们都是住在小小的屋子里，现在大家都住进了楼房，都有了自己的独立卧室，还有卫生间，这一切都让我们觉得很幸福。